戴着口罩的就是确诊的印尼籍机师。画面曝光，4月19号，他和两名友人到桃园的清真寺做礼拜，一行人待了半小时才离开。染疫足迹曝光后，桃园卫生局赶紧进行消毒。昨天有那个卫生长打电话给我们，叫我们消毒，我们都马上进行，然后我们都消毒了。然后今天的活动我们给他停掉，我觉得不可以了，然后现在是在解释。附近工厂雇主一听确诊者来过大园清真寺，下次要回去告诫自家印尼籍移工近日不准来。赴澳洲执勤确诊的华航印尼籍货机机师，4月19号下午曾到大园清真寺，之后到全联芦竹南竹店。民众一听桃园又有确诊者啪噪，简直吓坏了。来这边了，哎，我如果知道那么坦然，像我朋友说的，哎，有看到他还搭建车出去，到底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这个我也不确定。虽然全联周边也紧急消毒，但因为有布桃的前车之鉴，让民众多一分警觉。而恐怖的是，他4月16号还曾带着10岁大的儿子以及机师同事参加台北清真寺活动，当天在场有400人，恐怕造成群聚感染，又或者成为社区破口。到过大卖场、清真寺，在这种公共场合，可能会对不特定的多数造成传播，有可能会酿成类似布桃事件之后一个很大的一个社区感染。华航机师确诊连环爆，而且进一步可能扩大成国内社区风暴，势必得做好疫调，详细对外公布，以免像之前的布桃事件小细缝变成大漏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